位在花东原住民族地区土地，有大部分被退府会、林务局以及台糖所持有。行政院长苏贞昌五号到立法院备询，立委廖国栋就提出，这些国有土地族人应该要有优先的使用权利。台糖的土地西部我不知道，但是在花东啊，他所占有的现在经营的土地非常的广，包括一样的这个玉里部落，通通都有。那现在我们。我有跟那个董事长也讨论过这个部分，我们希望台糖公司的土地位在原住民地区的当地部落有优先使用的权利，你同意吗？我也认为现在原住民族在使用的台糖土地应该继续让原住民族可以继续使用，我都表示这种态度。还没有给原住民使用的要有优先权呢、不要再转成别人、有优先权。这个我们要坚持啊，院长。好，我们要坚持。立委陈也指出，都兰部落附近林场原本是退府会委托民间公司造林，但目前已经没有使用。尽管政府有意用专案增划边方式把这些土地变更为原住民保留地回归部落，但目前似乎还没有进展。原民会主委表示，计划还在全盘检讨中。都兰部落最在意的事情，他还是那个林场的这个土地是最在意的。那之后到底可不可以变更专案，变更成这个原住民保留地？哈，那这个土地由原民会管理，那部落族人再来申请利用哦。这个案子送行政院了没有？按照院长在3月1号的这个指示，就是说我们要先协助部落针对地方创生的部分，跟相关部会一起来研拟相关的计划，来让他们实地可以用到目前。所以你是还没送吗？我是问你还现在是还没有送是不是？是还没送。苏贞昌也强调，如果光是利用专案增划编为原保地，没有资金、人才扶植，土地依旧会荒废。因此，希望协助都兰部落培养地方创生人才，成为原住民族地区的最佳典范。原新闻 Nabu Dibluan 立法院采访报道。